你知道孩子咳嗽背后的秘密吗？其实咳嗽并不可怕，它是我们身体在清理身体垃圾的途径。那只要我们了解咳嗽的表现以及原因，就能有效防治。防治正确得当，就能更早的恢复。接下来会为大家介绍多种咳嗽的类型及原因。视频的最后还有调理方法，记得点赞收藏。第一种，过敏性咳嗽干咳，多为阵发性，夜间或者清晨更为严重，是因为过敏源导致的。第二种，积食咳嗽，饭后咳嗽会多些并伴有黏痰，表现为口臭、大便酸臭等，主要原因是吃的太多，超过了脾胃运化的能力，要少吃些高蛋白食物。第三种，支原体咳嗽，声音较重且连续咳，会伴有发烧，加重后会出现少量白痰，成因是生病后导致或呼吸道感染。第四种，支气管炎咳嗽，早期为干咳，后面比较剧烈的咳嗽，有痰并且受凉还会加重，有时还会导致肚子疼，是病毒或细菌感染所致。第五种，风寒咳嗽，属于季节性咳嗽，夜卧咳嗽明显，具体表现为怕冷、流涕，咳嗽频率高，是身体着凉所致，要注意保暖。第六种，风热咳嗽，频繁且剧烈咳嗽生浑厚，有黄色浓痰，嗓子疼，会伴有发热现象，成因是喝水少，尽量少吃或者不吃油腻，多喝水。第七种，干咳，也是遇到比较多的咳嗽，没有痰，但睡眠不安，感觉口干、咽干，手脚心热出汗，多是肺热导致。第八种，久咳，并且运动后会加剧，原因是脾阴虚，肺气不足。第九种，鼻部问题导致的咳嗽，这种咳嗽躺下后会加剧咳嗽频率，会伴有鼻塞、打喷嚏情况，主要是鼻内炎症导致。以上就是9种咳嗽的表现和产生原因。接下来是我整理好的一些排痰小妙招以及咳嗽调理方法，大家记得点赞收藏，以免后面找不到。下期我会给大家带来有效止咳的方法，记得关注我。同时有任何健康或者养生相关的问题，我会详细给大家解答。